自得其乐就是幸福。小的时候，我们都很懂得自得其乐哦。现在，其实我们让孩子们自得其乐的几率也蛮高的。就是如果你是照顾孩子，你给他一个空间，然后让他自己跟自己玩，其实他可以玩得非常非常快乐的。同样的，我们小的时候呢，会用我们自己的想象力去创造自己觉得好玩的事情，即便是没有人理我们，我们可能就很容易的投入进自己的世界，无论是角色扮演啊，又或者是自己设计的一个游戏啊，规则也自己来设计啊，然后自己玩得很开心，自己对自己笑，为什么？长大之后，我们再也没有自得其乐的能力呢？为什么我们总是觉得欢乐一定要跟别人分享？为什么我们总是觉得必须要有很多人跟我一起，我才能够感受到欢乐？其实其中一个原因是快乐的感染力。我们有那个感染别人的欲望。小的时候，我们对于感染别人这回事情呢，并没有欲望。可是我们因为在笑的时候，在欢乐的时候，感受到别人因为我们欢乐而欢乐，所以慢慢它就变成了我们的欲望之一，它变成我们在追求的一种快乐。所以我说，自得其乐就是幸福。其实，当你一直在想，我快乐的原因是要感染别人，我是希望大家跟我一起同乐，我是希望每一个人看到我快乐，也可以感受到快乐的时候，你的快乐就不纯粹了，你就再也不知道怎么样去满足自己而得到快乐，反倒是一直在满足别人。所以，如果你懂得自得其乐的话呢，其实你一定有办法散发你会散发的感染力，可是绝对不要为了要感染别人而制造快乐，那你就会变得不快乐，你甚至会忘记自己怎么样让自己快乐。先让自己快乐，寻找对于自己来说最重要、最重要的事情，为自己制造快乐，即便人家在这个时候并不了解、并不明白，只要你是真心的投入，总是有办法感染别人，到时候就中乐乐了。